我现在想都在想哭。那你觉得？对，这个真的受不了，就眼泪狂飙就哭了。哦，好。某艺人踩到脚，我哭了。什么东西啊？踩到脚就哭？会不会太这个太好笑了啦？被某艺人砍断脚，对啊。哎，这个有时候，哎，你不要讲，我觉得这是你吧。有啊，他连被女儿踩到，用椅子踩到，他都哭哎。所以是你吧？就小朋友不小心用椅子撞到他的脚，他就大叫一声。我说干嘛啦？他就很痛哎，然后就算了啦。哇，七哥你好娘哦。我没有啦，太娘了啦。我有一次 gay 掰到什么程度？我在路上走，然后他那地上有一罐那个阿鲁米的可乐罐，类似那样子。哎，我就很少，我就。放去踢他完蛋了，你知道？粘在脚上。那个里面是不是那个是公车站牌？然后那个撞掉了，知道吗？哇！我知道，我整个人都在那边是狂哭，你知道吗？这个很 man， 这个是有原因的，真的是。哎，这是高跟鞋。我现在很好奇嘞。不是，龙翔。没有，不是。啊，被龙翔哥踩到还好，因为龙翔哥他那个。皮比较软啊，它踩下去会像摩吉包覆你的脚掌那样，比较不会痛。但是我这是有一次，就是今年夏天的时候，我穿拖鞋然后去朋友家聊天，然后聊一聊就那边坐这样，我就习惯这样坐，然后脚突然滑掉，去撞到那个桌子，然后结果我的大拇指的指甲整个翻起来。我也有过。对，翻起来，然后就开始流很多血，我就拿卫生纸包了，我就去那个医院，然后医院的时候那里是一个女的那个医生说，你这个要打麻醉吗？我说打麻醉为什么要打？他说会很痛，可是他一下子，我说因为你是女医生，我就想说我要盯住。我说不用打麻醉，就直接拔。他就拿一个那镊子，就直接从那个脚那个指甲上，就跟你聊一聊，就戳起来，就很痛。可是我还没哭哦，我是因为后来隔了一两天要去参加一个外景节目，我想说我这个脚如果太合的话，脚会痛。去买了一双比较大号的鞋子穿着，我就比较不会痛。结果那天还有白云哥进过。讲说哇，穿新鞋踩三下，哎，啊，哇，那个真的受不了，就眼泪狂飙就哭了。哦，可是太痛了，不是？没有，那就扁他，然后就一直脚在那边，什么东西啊？电脑硬碟坏掉，落下数行清泪。为什么会？你觉得吗？电脑硬碟坏掉，那个很严重吗？这个不严重吗？这个也很严重啊，一些重要的资料。是我很严重。不是，等一下。硬碟坏掉，好。对。那我现在想都想哭。那你觉得？对，等一下，你要讲说你流失是什么样的东西？照片。哦，那要照片，小孩的照片吗？没有，还好那时候没有。从以前到现在，可是那也很严重吧？很严重。有穿衣服吗？从这我可以理解了，这我可以。从有数位相机的时候，你看差2000年吧？哇，从2000年那个时候，那你坏的是？然后2005吧，2004年的差不多4年的时间，全部的照片年都没了。然后最严重不是是我自己弄掉的。哦，不是坏掉，不是坏掉，是我自己删掉。我在做护背，我一直怕这些照片，我很怕照片会 lost 掉，所以我就去买一个新的硬碟，外接的硬碟。那时候硬碟很贵，然后我在想说，好，让我硬碟，我要把这些东西存在这个硬碟上，然后我要把我原本的这个电脑东西全部洗掉，再重新灌那个系统新的东西，然后我可以再把它灌回来，我两边都有。safe 对不对？很多照片跟永贤在一起的，我们出去玩的，后来就我以为我把它灌到这里面了，然后我就把这台电脑全部洗掉，然后我就全部弄好了，我很高兴一接，好惨，前面有一个步骤我没有弄到，就是我不懂了，反正前面有个步骤没有弄到，比如说 format 还是什么东西，然后我就一直觉得这东西坏掉了，哎，怎么弄，我还拿到。店里面，我说不好意思，我好像不会接，有什么软体？我把我的照片放在这里面，然后现在弄回来，好，我说放在这边。他过了差半个钟，他给我说，这里面根本没有东西是空的。我说什么东西？他说里面是空的。疯了，就你没有灌进去。我没有灌进去，我基本的那个动作都没有做到，所以他说里面都没有东西。嗯，后来我说，疯了。那你可以从原本的电脑抓出来说。
没有，这个电脑里面也是空的，没有东西了。然后我就说啊，我说那我照片在哪里？他说你照片在哪里？我不知道啊，就删掉了啦。No， 我照片在里面，你知道吗？我在跟他吵，后来他有点搞不清楚了，他说对不起，艾利克斯，我没有拿你的照片，真的里面没有东西。你把这个系统洗掉了，里面空的，硬碟你给我的是全新的，里面根本没有东西。好惨哦！后来你知道吗？我就好，我就想怎么可能呢？怎么会？怎么想到那些照片，落下数行清泪。真的，很多照片，很多 video 都没了，我就开始 video 都没了。对啊，有些还有拍 video 啊，哇，很惨，真的很多很多，非常惨。来，这个是对回忆了，一路四小时坐在雨中哭，白痴啊，白痴啊，这个都我清楚啊，这个太烂了，女人家的表现好烂，讲到排到第三呢。我没有想到会有这种反应哎，我想举手，应该是第一次。我以为还 OK， 然后被笑得这么惨，这个太惨了。等一下先讲，你是早上还是下午？五点钟，下午五点，五点到九点，下午五点到九点，在哪里？在哪里？不想讲了。讲出来，讲出来。站在台湾呢？我美国会迷路吗？是在哪里迷路？你还没讲。台湾哪里？好，我那个，我讲完，你不会笑我了。好，哪里？我刚来台湾不到30天，然后我看不懂中文。1996年11月的时候，真的我记得，我刚来台湾那时候我打泰瑞战神队。对，泰瑞战神队那时候在戏子。练习哦，戏子山上有个球场，半山上，对，半山上。我刚来台湾没有多久，然后早上练球，晚上练球。以前我练球的时候是谁？严行书在师大那边接我，或者是另外一个球员林家华，也是在市区接我，然后我就坐他们车子每天去，然后打了2个多礼拜，我也知道路啊，我也知道路。后来有一天，我朋友一个外国人叫 Mike Johnson， 以前也是打球队的，他给我一台机车，他说我就给你机车啦，反正我也不用。我说哎，谢谢谢谢。后来我就第一天我有机车，我就打电话给球，我就给林清楚，我说我不需要你接我，我今天自己开，我今天自己骑车去。可是我忘记了，就以前我们走都是走高速公路，你知道吗？因为走戏子嘛，走戏子上北二那边就一直走一直走，走木栅那边这样过去。后来我一骑车，那时候也没有大哥大哦，那时候没有大哥大。我刚来台湾2个礼拜、3个礼拜，后来就骑车骑，因为一开始是走市区，后来要上高速公路，我一骑，我觉得shit， 我要怎么走？然后我也不知道那个球场叫什么，我只知道这个球场在西子，外国人西子。我骑一个钟头的时候过了南港，有点，后来就到了南港那边就要有点岔路，对对对对对。后来我就想。OK， 左边就骑，后来就骑，我骑一直到，这边不对，然后又绕回来，然后骑另外一边也不对，可是我就一直接不到路，因为我真的不知道怎么走。左边就错了、啊。后来我没关系啊，反正骑了一个半钟头，还有半个钟头就要开始练球了，我就问人戏子，后来他们就说戏子就这边，台湾人也是都是就这样子，就要戏子啊，对不对？后来我就往那边骑，可是到了戏子了。好，已经2个多钟头了，我一直找那个山路，我真的找不到。假如你有去过那个球场的话，根本一个很小的路上去，对，根本找不到的。然后我就一直问，然后我国语又不好，我还被人家笑，因为我就跟他说戏子篮球场在哪里？那我问题怎么回答？他说戏子篮球场这么多，后来我就骑，我真的骑了3个半钟，可是骑到2个钟的时候开始下雨，下雨，然后就开始越来越大。然后我刚拿到这一台机车，我还没有买雨衣。我没有雨衣，我练球我没有带钱包。那时候在想，为什么我会在台湾，一个不熟的一个国家，我又讲不通，我又不知道怎么走，我又球场又不知道，对，然后我什么都没有，干嘛来这边打篮球啊？后我就想，只有一个人安慰我，永贤。对啊，他也不在。后来我就到那个 7-Eleven， 我买了个电话卡，以前电话是用卡插进去，我买了2-3张那个卡，因为那卡只有100块。对对对。我打长途电话，我想永贤一定可以安慰我，插进去打，嘟嘟嘟嘟嘟嘟嘟，不接，
那时候应该早上吧，美国早上。对，美国早上凌晨十二点，可是十二点他应该没有睡觉，一直打一直不接，一直打一直不接。还有就半个钟头，我就坐在 Seven Eleven 的前面，一直打电话，一直打，打到我开始真的受不了，开始就我怎么这么笨啊，找不到一个篮球场。后来我就一个人坐在那边，我就哭哭哭哭，然后最后我就不放弃，我就再起，还终于找到那条路。我到球场的时候进去，我全身湿的，我进来，他们已经练完，他们在跑圈跑步。还我一进去的时候就被人家笑，全身湿的，然后我就拿了包包。后来他们说你怎么这么晚？我说我迷路，我不舒服。No， 我不舒服。要盯住。我说我要跟教练说我不舒服，我不行，说我不来。后来说哦，好，没关系，反正你不舒服，你先回家。再骑两个钟头回家。